好，我是林伟，很高兴在这支 video 影片当中跟你见面。OK， 那今天呢，我想要跟你谈的就是，如果你在网络创业当中没有产品，你该怎么办 ？OK， 其实很多人在网络行销、网络创业，他都想透过 internet、透过网络赚钱，可是最关键的就是他没有产品，他没有服务，他只是一个在别人公司上班的一个员工，那他该如何去在网络上销售东西赚钱 ？OK。首先，所以我们第一个最重要的观念就是解决你没有产品的问题。你其实可以在网络上找到很多的不同的平台，或者是不同的一些网站。他们获利的方式是什么？你知道吗？他们获利的方式其实70%-80%以上都是在卖广告。OK， 其实很多的网络平台啊，无论你想得到的，像 Google， 然后 Facebook。他们是怎么样？他们都是卖广告。那可能一些电子商务购物网站的平台，它可能是卖产品。那它的产品呢？像一些团购网站，或者是像 Momo 啊、雅虎啊、露天啊、乐天啊、PC Home 啊等等，它的确是在卖产品。但是它的产品是自己的吗？也不是自己的。OK， 所以大部分的平台，你可以想得到的，都是在靠广告跟代理别人的商品、代理别人的产品去赚钱。OK， 所以你在网络上创业，你一开始其实也不一定需要有自己的产品。例如，我10多年前在网络上开始做电子商务的时候，我那个时候也没有自己的产品啊。我那个时候才10几岁，还在念高中，我怎么会有自己的产品？所以我那个时候是怎么获利呢？我可能就是把自己家里面不需要用到的一些二手的商品，可能书啊、衣服啊，拿去网络上去做贩售。OK， 这个也是一种你在网络上创业刚开始的方式。我只强调就是刚开始，因为你刚开始没有产品嘛。当你可以透过网络，你卖你二手商品赚到一点点钱之后，你是不是可以接着可以开始怎么样？开始想办法去找产品，去代理产品。但是往往代理产品都需要花很多的钱 ，OK？ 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想到一种方式，就是像我们在网络创业，我们最喜欢卖的东西可能是不是实体商品？为什么？因为实体商品第一，费用太贵了，因为它。不仅仅费用贵，它可能你要有个仓储去放这样产品，然后接下来有人跟你买了，你要怎么样？你要有金流系统让人家付款，然后最麻烦的就是你还要有物流的人员帮你运送这样子的 Prada 产品到别人家里面，而且更重要的是你还有售后服务。如果你的产品被别人退货了，或者是你的产品别人不喜欢，他就是要跟你退，那你还要请物流再去跟他收，所以对你来说，你的 cost 你的成本非常非常的多。OK， 这也是为什么像我们做电子商务、网络行销，像我自己或者是身边的一些做网络行销朋友，或者是国外的一些网络行销大神，我们卖的都不会是这样子的实体型的商品，因为我们比较喜欢卖的就是所谓的资讯型的商品。什么叫资讯型商品？就是你想得到的，像电子书或者是一些数位课程，这些都是资讯型的商品，甚至是一些像 software 一些软体 ，OK， 它也是资讯型的商品，因为我们只要透过网络。我给你一个下载链接，我只要把我的电子书、把我的 video、把我的课程，然后把我的软体 software 上传到 internet， 上传到网络上面，然后我给你一个 link， 给你一个连接，你就可以怎么样？就可以直接下载 download。这个是非常非常棒的，在网络行销、网络创业当中的一个获利的模式，而且重点是它的成本非常低。为什么？因为我今天开发了一个软体，或我代理了一个软体，我可能卖一次。那赚的全部的收入90%以上基本上都是我的 ，OK， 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像电子书，你卖实体一本电子书多少钱？你卖实体一本电子书，可能你实体的书籍你的版税是5%好了，那你假如卖300块，你5%才赚多少钱？多少？对不对？你5%才赚非常非常少，你可能300的5%，你就3块钱乘以5，才多少？才15块钱 ，OK， 这样子好赚吗？我相信非常难赚。我也觉得非常难赚。你卖一本300块的书赚15块，你要赚到什么时候才能赚100万、1000万？但是网络上面什么？网络上面电子书，你一本卖300块，你300块，如果这本电子书是你自己写、自己开发的，也就是说你100%的利润都是你自己的，而且你还不需要物流、不需要仓储。OK， 这是非常棒的一种获利的模式，也是国外美国其实行之有年的方式，但是目前在台湾国内甚至是中国大陆，其实有。好好的运用这样子的方式，甚至是固定的去产出这样子、开发出这样子资讯型商品的人，其实非常少。甚至应该说，能成功去透过资讯商品
获利，然后获得比自己正职收入还高的利润的人真的非常的少。为什么？因为他们第一，他们可能不懂网络行销、网络创业整体的一个 process 的流程，还有什么？还有他们没有能力去开发出一个这样子的商品。可能你要写一本电子书，是你自己懂的东西，或者是你要录制像这样子的 video 去跟别人分享，去提供这样子的价值给别人。大部分人可能做不到，甚至很多人学了很多课程，可是他没有什么执行力。OK， 就是他学了回去之后，都懂技术理论，都懂，可是他不知道该如何去跟去把它做成产品，去把它写出来，这个也是最大最大的问题。OK， 这是最关键的。所以，像如果你有一个好的一个咨询商品，你售价假如卖个3000块，你假如能卖3000块，卖100个人多少？30万。那你假如卖1000个人，就是300万；1万个人，3000万。OK。这只是3000块的商品而已。像我自己在网络上有数十套的电子商务类型的这样子的行销的一些课程，那我的课程从最便宜的可能1000块的定价，到最贵的可能3万块的定价都有。那你觉得我这些商品，如果我懂得行销，然后或者是代理给别人，代理给你，你去帮我卖，然后我跟你50-50的方式去拆账去分配这样子的利润，你觉得对你来说会不会有帮助？我相信对你来说也会有很大的帮助。OK， 而且我的课程的 quality 品质通常都不错，所以买了之后退费的状况基本上很少，非常少，甚至不到1%。OK， 所以这也是很好的方式，就是你去代理一个好的一个 product， 好的咨询商品去销售。但是最好的方式当然是你自己有这样子的产品。OK， 这个才是最关键。当你如果自己有好的一个 product。你100%利润都是你的嘛，对不对 ？OK， 所以像最近我也会专门开发出一套，专门教你该如何开发属于自己的百万咨询营商品的课程。OK， 这套课程我相信到时候推出之后一定会卖得非常非常的好，而且这套课程我会完整的教你从你完全没有电子商务或者是网络行销的经验到。开发出一个属于你自己的市场当中的一个咨询商品的完整的过程，跟我自己开发了数十套咨询商品，这十多年的一些相关的完整的经验。OK， 我相信台湾目前开发咨询商品的电子商务的老师，目前我发现我应该是最多的。OK， 我目前开发了好几十套不同的咨询商品。而且我目前也从美国那边代理了很多的一些好的一些 software、 一些软体、一些 system 的系统，还有一些课程，然后代理来国内台湾去做销售。所以我相信如果你运用我今天跟你分享这些内容，你可以制作出一个自己的咨询商品，或者是你之后上了一些我刚刚推出刚说的那个百万咨询商品开发的一个课程之后，对你的帮助是非常大的，因为你可以透过这个商品持续24小时不断的在网络上去卖产品。你的产品如果定价是1000块，你只要卖多少？卖10个就10000块，卖100个人就100000块，卖1000个人就100万。OK， 那你课程假如定价，你的咨询产品开发出来定价是10000块，你只要卖100个人就是100万。OK， 所以我把它定位叫百万咨询商品开发课程，就是这个原因。我相信你如果可以开发出第一个咨询商品，我带着你手把手一步一步教你入门，那你自己就有能力去开发第二套、第三套，甚至是第十套、第100套课程。当你拥有这样子的开发课程的能力，你不仅仅可以自己开发课程，然后去销售获利，你还可以怎么样？你还可以透过你会的这些好的一些 know how 去教别人开发，去跟别人收取学费。这都是非常非常棒的一个在网络上获利的模式。所以常常有人说教育其实是最赚钱的事业，就是这个原因。因为你教别人的东西可能是你自己觉得并不困难， OK， 但对别人来说他可能觉得很困难。所以无论你是什么背景，即使是你大学毕业或研究所毕业，甚至是你是国中毕业，我相信你都有可以教别人的东西， OK， 无论是技术，无论是经验，无论是心得，无论是教人家怎么赚钱，其实这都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些内容。而且通常你只要比别人多会一点点内容，其实对别人来说你就是这个领域的专家。这也是为什么我常常跟你讲，你不要觉得自己好像不会这个不会那个，每个都只懂一点皮毛，可是别人搞不好完全不懂。所以对别人来说你就是这个领域的专家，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 OK，
那我相信未来你看了我这个百万资讯产品开发的课程之后，一定会对你有很大的启发，而且当你完整的学完这套课程之后，我相信你未来可以在网络上创造出属于自己的网络事业的帝国。 OK， 那我今天跟你分享这些内容啊，相信如果你自己有网络行销的一些经验或想法的话，欢迎你在下面跟我分享。 OK， 那我相信未来，我刚刚前面也提到说，我还从国外代理了很多的网络行销相关的一些软体跟一些 system 的系统来台湾去做销售，那你可以直接上网 Google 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 OK， 我相信你会查到很多关于这个网站里面相关的一些内容。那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里面的一些好的产品呢，全部到时候你只要成为我们 VIP 的终身会员，你只要缴一次的费用，你就可以终身代理我们现在跟未来提供的全部的 productOK， 里面包含了无论是电子书，无论是教学影片课程，无论是国外的一些好的行销系统，然后还有什么，还有像是一些好的软体，甚至是教你快速做 video 行销，做 page， 做网页出来，还有什么，还有像是教你发 email 电子报的系统，我们全部都会毫无保留提供给你。而且更重要的是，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未来还会持续的一直 update， 每个礼拜都会有新的软体，新的一些好的一些 product 上架。因为我已经花了好几百万去国外拿到这些产品全部的授权，所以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加入 VIP 会员之后，你不仅仅可以常常获得好的一些产品之外，你还可以拿这些产品自己使用，甚至是销售给别人。 OK， 销售给别人获利，那赚到钱你完全不用分给我，因为我收的就是一次性的会员费。 OK， 我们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网站里面收的就是一次性的终身会员的费用，你到时候卖出去的产品100%的利润你都可以自己拿去，也就是说你今天卖了一个3000块的软体给别人，你就直接赚3000块。 OK， 当然你要扣掉一些手续费，手续费就是按照 PayPal 或者是第三方支付的一个金流系统，可能它是 2.5% 或 3.5% 这样子的一个费用，其他100%的利润你都可以拿去。OK， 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也相信未来我们会有很多的一些新的好的一些 product 新的产品上架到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当中，那也希望你可以常常关注我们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里面的一些好的产品跟提供的一些好的一些 information 的相关的资讯。 OK， 那刚跟你分享，前面跟你分享就是你在网络上创业，如果你真的没有这些产品，真的没有这些可以销售的服务的话，你可以利用我刚刚跟你提供分享的这些 information 这些资讯，你可以怎么样开发自己的产品，或者是代理我的商品，甚至是来我们华人转授权产品第一站成为我们的 VIP 终身会员，然后里面的数十种甚至未来数百种的软体课程，然后还有相关的电子书甚至是系统，全部都给你变成你的产品，变成你可以借力的一个巨人。OK，全部变成你自己的产品，而且你可以获得100%利润，在网络上去做销售，这个是非常非常棒的一种获利模式，而且也是一种分享的观念，可以帮你带来很大的一个获利。 OK， 帮你带来更多的一个事业获利的收入，这是非常重要的。那我相信你看完今天的 video 之后，一定会有很多的问题或想法，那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跟我分享你的心得或想法，也欢迎你随时用电话 email 或者是 line 啊微信啊跟我联系。 OK， 那我们就在之后的其他的 video 当中再见，拜拜。